才会种成那个，就是咱遮，所以吼，大家拢抱着足欢喜的心情，啊，因为这是咱足优质的这个中岛的这个文化活动，也是高阳吼，这个花艺文化非常这个传承啊，相当的要紧。啊，是人啊，有咱照着这个海巡遮是这个咱啊来助咱的国家、咱的社会，啊遮带动咱的经济，啊大家过来啊这样。遮吼，遮有咱那个国内吼，咱的那个造船公司的张董事长吼，有甲咱提供，大概20多我今日出20几只。这真的大胜仗，真的大胜仗。这个是阮吼，这个众患难吼，几十年的好兄弟啊，老大哥啦吼，咱因为真正是咱是专台是来安尼，当处长。哦，啊，对这社会的奉献出手啊，这个吼更加无简单，这中国英雄、女英雄，这是吼咱这个人生世界上的民主，啊伊英雄就是这早起，啊，做大的。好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。